我。多一件是吧？一二三，两个一个。你是用什么测？用碘伏？碘伏。用碘伏把它一进是吧？一进就变成那个叫消起来。如果是成体的话，它就变黑了。啊，这个是密封的是吧？对，因为它这个的话，有的是开的，有的是封的。哦。对。它那个显塑料的那边的基本上它这个没处理到。好了，开下来吧，开了再开。这两个是一样的吗？对比啊。这边是吧？对。再选。再选。取个样子。足了。看看这个也比不太回来。再选。选。再把这个装第二遍是吧？啊，装第二遍。够不够？够了。好了，再取点，有没有了？取点再打一下看。把那个要火药的那个。火料的火料怎么样？火料的话，你就火料没有，火料就够了。火料可以打一下看一下。我回家看看你这个比例啊，它是谁的吧？从前是谁的吧？然后我看看。这个装一点吗？这个没有装阿全，正常。
你没有精米机没有？这个就是，这是龙骨小的龙骨鸡，但是你说大一点的没有。精米机没有？精米机没有。精米机弄了以后看得更清楚一点。对，它精米机是不是上回他们带来那个？对，就上面那个1000多块钱吧。精米机是干嘛的？踩呢？不行就再打一遍。把这个再打一遍。再打一遍。会不会打碎啊？不会。打了一个。啊，这不都是透明的吗？很多都是。透明的就是跟道啊，诺道是乳白色的。看着还是不是很。这是好的还是坏的？坏的啊，那个是坏的。我这个是坏的好的。对，坏的。好的。好的。来，都到这里。没事，来你倒这。这个是好的。这个是好的。嗯。这个糯米是吧？嗯。这个是糯米越圆一点，白一点。这个是干米，比心大一点，这个是干米。你这个最大的是8通道。你这个做多大？做多大的是吧？啊。这个稻谷机的话，一般的话，稻种机我们好像正常是他们就有3通道、6通道的，大通道我们正常，正常那个按我们这个机器16通道都可以做。对。 16通道在哪一个？就是8块板，就是背靠背的那种。背靠背的，车间里面估计有。单条就是一条最大是13个通道的。13。对。你这个每个通道，假如说选稻种的话，产量。